孩子咳嗽千万别吃寒凉的，这种行为就是雪上加霜。我们办公桌的那什么皮壳呀，还有那个阿奇霉素呀，就是早上起来的时候会咳好多次。晚阶段性的还就是那种咔咔的那种。很多小朋友反复咳嗽，去医院看，老是看不好。其实这种小朋友挺可怜的，一去医院看就给他消炎，就给他清肺，其实这根本就不是炎症。现在很多小朋友反复咳嗽，顶多就是脾虚咳嗽引起的痰湿体质。小孩子咳嗽会有小白痰什么的，本来小朋友脾胃就比较虚弱，不耐受寒凉，你又给他吃消炎药，又给他吃寒凉的药，你这种情况能不雪上加霜吗？孩子咳嗽不会见好，反而会越来越严重。其实小孩子咳嗽，只要辨证论治，抓住病机的话，用3、5剂中药就能够止咳。大部分小朋友咳嗽是寒湿体质所引起来的，所以要用温药把寒湿排出来，然后调理脾胃，恢复小孩子的体质，小孩子咳嗽才能够断根。如果用药不对症的话，小孩子咳嗽会越来越严重，这种情况是雪上加霜的。